这里只分享有用的网络知识。大家好，我是宙斯哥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宙斯哥。本期的视频呢是想和大家继续介绍两款非常好用的安卓手机免费 VPN， 同时呢也希望大家多多点赞订阅支持我宙斯哥，这样呢才能让大家累积到更多的免费 VPN 资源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首先呢我们打开一台安卓手机。接着我们来介绍第一款免费 VPN， 这款 VPN 的名字呢叫做番石榴。这款 VPN 的安装包呢我会放在视频的下方说明栏。安装完成之后呢，我们打开这个番石榴的 VPN。好，打开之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界面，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上面这里是有付费的节点啊，这些我们不用管，我们用这里普通的节点就可以了。普通的节点的话，它是都是免费使用的啊。接着我们可以看到它这里呢显示是送了10个 G 的流量啊，有10个 G 的流量可以免费使用。好，我们随便选择一个节点，比如说我们选择一个英国的，然后点击这里，点击连接。好，这里提示已连接，而且呢右上角也看到 VPN 的图标，证明是已经连接成功了。接着我们打开一下 YouTube 的网站，看一下能不能实现科学上网。好，是能正常打开的，没有任何问题，证明是已经实现了科学上网了。如果大家不想使用，把它关闭的话，我们点击一下这里，这里变成一个黄色的话，就证明已经关闭了，而且右上角的 VPN 的图标已经消失了，这里是已经关闭了。如果觉得速度慢的话，可以选择其他的节点，这里有德国的、印度的，还有这个澳大利亚的。这个感兴趣的话，大家可以试一下。这款免费 VPN 呢，它不需要注册啊，直接安装连接就能使用了，操作是非常简单的，而且目前的话是没有任何广告的啊，页面也是非常的简洁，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尝试使用一下。好，那么接着开始介绍第二款免费 VPN， 这款 VPN 的名字呢叫做悠悠加速器。我们把它安装完成之后呢，点击打开。好，打开之后呢，能看到这个界面。接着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点击切换，这里呢提供了很多个国家的节点啊，而且它免费的线路呢只有一个，下面都是付费的，我们不用管它，我们使用免费的就可以了。接着我们点击这个按钮把它连接。好，它这里提示呢已连接，证明是已经连接成功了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，打开一下 YouTube 的网站，看一下能不能实现科学上网。好，是能正常打开了，没有任何问题，证明是已经实现了科学上网了。这个打开的速度可能会有点慢啊，毕竟是免费的，速度慢也是可以理解的。如果大家想要把它关闭的话，我们点击这个按钮，把它点一下这里就提示未连接，证明就已经把它关闭了。这款免费 VPN 呢，它只提供了一个国家的节点啊，并且呢速度可能没有第一款的速度快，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去了解一下。目前免费的 VPN 呢都有一个缺点啊，就是速度不稳定，而且呢提供的节点呢会经常挂掉。如果大家想要使用高速稳定的节点，并且想要流畅的观看 4K 视频，可以使用我推荐的这个节点的机场网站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它速度怎么样。这里呢，我就用科学上网工具 VideoRay 来演示一下。不懂使用的朋友呢，可以看我往期的视频，操作是非常简单的傻瓜式的操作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一键订阅这个选项，我们点击一下，我们选择这里复制订阅的一个地址。复制完成之后呢，我们打开这个 VideoRay 的科学上网工具。我们需要添加订阅链接，我们点击这里订阅分组，然后订阅分组设置，这里选择添加。这里我们随便填一个名字，然后这里把这个订阅地址复制，点击确定。好，全部设置好之后呢，我们选择这里更新，全部订阅不通过代理。好，这样就是更新成功了。你看到它这里提供了很多个国家的节点啊，有日本的、香港的、美国的、新加坡、台湾、韩国的。这里我们用日本的节点来演示一下，看一下它的速度怎么样。我们设为活动服务器，把它连接，然后这里呢选择自动代理。好，这样就算是连接成功了。接着我们来测试一下它的速度怎么样，速度还是我们想要的。我们打开 YouTube 的视频，看一个 4K 视频，看一下它速度怎么样。我们搜索一个 4K 视频，
我们打开一个 4K 视频，看一下速度怎么样。好，这里我们切换一下 4K， 看一下它的速度。好，可以看到啊，这有7万的速度啊，正常的话是能上到10几万的，速度是非常快的。看 4K 视频是没有这样的卡顿的。我们切换一下。好，结果是秒切的啊，这个上到10万了，马上上到10万，10万的一个速度啊，看4K 视频是没有这样的卡顿的，最高峰的话应该能上到10几万啊，非常快的一个高速节点，几乎是秒切的啊。私は長野に移住してキャベツ農園を営んでいます。这个机场的节点速度是非常快的啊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价格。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它这里呢19块钱是有100G 的流量啊，并且呢最高峰是500兆的一个峰值啊，完全是高速秒开 4K 的一个速度啊。这里呢还有其他一些套餐，大家呢可以根据这个自身情况来选择使用就可以了。这里还提供了共享外区的苹果 ID 啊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苹果小火箭的这个工具啊，它这里呢提供了一个共享的账号啊。这个呢可以用来下载这个小火箭的一个苹果翻墙工具啊，可以说是非常的良心了。这个机场还是非常不错的啊，高速稳定，看 4K 视频呢不会有任何的卡顿，丝滑般的享受啊。而且呢价格方面也是非常的划算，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去体验一下。好，本期的视频呢介绍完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